每一天，牧师陪你读圣经。今日是12月初6。提摩太后书2章9节到13节。我为着这个福音受苦，甚至亲像犯人，予人连累。不过上帝话无受捆绑，所以我为着上帝所拣选的人，忍受一切，予因嘛会得到基督耶稣的拯救，甲永远的荣光。这句话通相信，咱若甲伊同死，嘛会甲伊同活；咱若吞忍，嘛会甲伊做伙掌权。咱若毋认伊，伊嘛会毋认咱。咱若失信，伊犹原信实，因为伊袂当违背家己。保罗劝勉提摩太，为着福音的缘故，保罗家己亲像犯人受连累。总是伊讲，虽然人受连，总是上帝的话福音无受捆绑。也因为安尼，伊为着为上帝所做，甘愿忍受一切。因为安尼，要予所受拣召的人，嘛会通得到基督耶稣的拯救，甲永远的荣光。所以，保罗劝勉提摩太，就会通伫主的面前来欢喜，甲主同死，也要甲主同活。因为为着福音来受苦、受福气的人，因为伫主到的时，因要甲主做伙掌权，坐伫王位。伫咱的每一天，愿主帮助咱，为着福音的缘故，欢喜来为主做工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